最后一节的比赛，八分的差距，究竟是彭湛闪继续保持领先，还是 991能够追平比分 ？OK， 准备好，进入到下半场比赛，双方交换场地。一开始先由领先的一方来进行第一攻，刘文博交到肖玉伟，肖玉伟给到在弧顶拿球的李伟浩，这次李伟浩的上篮稍稍短了一点点。好防，好防！留上，留上！杀！谭红霄变向之后，给到自己队友在外线的机会。犯规，十五号李伟浩的争抢篮板的犯规，三分球是没进过，黄队还进两三个，底线球，看看这一次奈奈旺怎么进攻，给到弧顶，阿迪迪兜出来之后，十秒进攻时间，看看变速强度进来，坚持自己打造成犯规，好呀好球，阿迪迪要来执行罚球。下半场总算比分开张，磊浩卡板，磊浩卡板，两罚非常稳定，阿迪力帮助球队追到六分差距，来到彭湛闪，九号刘洪博控球，看看寻找队友，这次肖玉伟接一下，再回到刘洪博的手上，基地给到邹伟豪，这场进攻火力最大的球员，哎，这下洪博和李伟浩出现了默契上的一个问题，时间不多，但是看看这次邹伟豪再中，这一场的进攻端个人表演，贾振阳，二十三号邹伟豪，这球又要抢断，邹伟豪 shot。这惊人的弹跳力，邹伟豪，二十三号邹伟豪还在继续进行着自己的个人表演。32-22，这一瞬间比分又来到了两位数。阿迪力的个人进攻，面对两人抛投命中，在某一个时刻，场上必须有一个人站出来为球队去力挽狂澜。好球，阿迪力！回来，回来！这位小陈，各位好，哎，到这边来，你去那边去。刘洪博手递手交到队友的手上，转移。来来来，看看又是邹伟豪，邹伟豪还能继续吗？这一次偏出，运气差一点。彭湛闪这边大鹏哥的布置，为阿迪力的防守丝毫不敢怠慢。看看阿迪力大范围的转移，谭红霄给到底线林志荣的机会。Oh no！ 一个空气球，阿迪力这边无人防守，阿迪力外线。Whoa！ It's my time！ 现在是我的时刻。It's a ball， 回应球，这就是我说的，虽然这是团队运动，但是在某一刻必须有球员以英雄的姿态站出来。大哥开了，哎，阿迪力发挥了。我上半场一直是想让大家都开花，但是第一节我们落后嘛，然后第二节我就开始站出来打得更使劲儿，也没差多少分，差五分了。贾振阳，我让你防别人了吗？到那边扯打塞，到那边扯打塞。洪博控制好节奏，给到李伟浩，这球没有投中。看看林志荣往前推进，前场3-2，林志荣这次球没有拿起来。好球，好球，没事没事。换人，上，黄连好。换人，注意犯规，注意犯规。这次换上马泽来，这也是一个非常大胆的尝试，因为队员已经有个人犯规的麻烦。看看这次战术怎么打，
转移到右侧，这一下被拍出界。马泽来一上来的防守非常积极，好防好防好防，来过来过来过来。两个不说话的话，大家都没有劲。好，来，杨总，看看底线，蒋振阳来发球，14秒进攻时间。给到远端，这球有点危险，李伟浩还能拿到，在空中拉杆在上，看看这次造成犯规。哦，这次裁判还追加给到一个技术犯规，6号李龙哥。拿手腕，罚两次。6号啊，技术犯规罚一次。啊？这球什么技术犯规啊？那联赛里面也是这样嘛，就裁判吹牌，有的反应过激，动作过大，也就被吹技术犯规。那也太严了，我攒事儿好不容易点上分了。哎，好不容易追上点分。周琦，给裁判施加压力啊！快点啊，施加压力，这是一个成功教练必备的，赶紧的。施加压力，冲进场地。先罚技术犯规的一个啊，一次技术犯规的罚球由周伟豪来进行，没关系，两次罚球由8号肖玉伟来执行，卡卡位，篮板，两罚一中，伟豪第一线，伟豪 991，991，马泽来，看看马泽来，这次3-1，阿迪力 ，make layer， 2分打中，继续追赶。阿迪力下半场开局连拿7分，而这边你怎么能不管周伟豪？哇！夸张的个人能力，强大的制空能力，在空中通过拉杆的动作拿下2分，对标阿迪力。周伟豪已经拿到了个人的第17分。周伟豪今天状态这么好。下半场双方的得分主力周伟豪和阿迪力给我们上演了一场精彩的个人对决。南南旺的进攻，我们需要继续抓住机会去追赶。马泽来右侧强突分享球，李荣格第一次没拿好，1-2强起，再收篮板门。好球！犯规！粉色！看他们都喂了，今天怎么打起来？到我们了，坚持！现在不能喂。看看这次南南旺阿迪力，阿迪力的2分中距离没有投进。别犯规，马德来，别犯规。于达深来为彭展展组织进攻，落到右侧，周伟豪回到于达深的手上，再来，于达深的左手的伊娜娜再给到周伟豪，中距离怎样？哇，表现不错，继续表演。来自23号周伟豪。周伟豪也在连续的进球，既然我在场上，我就要稳住这个局面。喂！打一个！喂，上！阿迪力这次没有问题，继续进攻，看看要手递手给到马泽来。马泽来，换人！还有8秒，马泽来观察。3分出手直接被盖掉，好球！拉人了，这次违体犯规。马泽来个人犯规达到5次。Oh my god！ 这球对于马泽来说有点难受了。第一是进攻被盖，第二是犯规，直接导致自己被罚出场。当马德莱被换下去的时候，我心里忐忑了一下，因为他给我们带来的这种串联球的这种能力啊，都是非常重要的。马德莱的离场对于处在落后一方的南南旺来说无疑是沉重的一击，而南南旺想要实现反超将会更加艰难。来，我们给南南旺加油。违体犯规的惩罚，李伟浩站上罚球线。
第一发没中，掌声鼓励一下李伟浩。拿下第二个罚球，完了，输了。哎，奶奶王继续加油，而看看这边彭闪闪能不能在这个回合把分差领先来到两位数。于大生四号，看看观察分享球给到这一侧之后，蒋振阳的突破，再回到弧顶，底线又是邹伟豪。邹伟豪的每一次出手都让对手心惊胆战，而这边谭红霄，没有交球，看看唐红霄带到弧顶掩护之后，这下个人运球达到了14秒的时间，看看李龙格犯规，先犯规，让防守方拿到一个犯规。下半场比赛时间还剩下6分17秒，这边给到李龙格在低位的一对一，这是他的优势。对了，让李龙格来到低位一对一，无论对方身高再高，他都有着很好的终结能力，这就是六号李龙格。38-31，现在南南旺没有让对方把比分拉开，于大生转移，看看蒋振阳给低位，这一下李云开很好的视野给到队友，漂亮，好球，好球！大鹏哥的队伍在场上不断的传切，丁然，丁然，丁然，这哥们儿完了，是真不准的，顶防线，顶防线，顶防线。第二发命中，39-31，彭闪闪领先奶奶网8分。这边唐红霄，李伟浩的上抢送给自己一个防守犯规。但是这个防守的坚决力还是值得鼓励。伟浩，彭闪闪队一直保持着强硬的防守态度。基地给到阿迪力，看看阿迪力绕到左侧，这下自己坚决拔一个飞锤。阿迪力面对彭德闪强硬的防守，毫不畏惧，依旧3分命中。进了。这场个人表演，阿迪力毫不示弱。阿迪力也是在周琦战队当中得分能力最强的人，阿迪力已经得到个人的第16分。机会，丢人，丢人！39-34，无人防守，人呢？人呢？好球！于大生笑纳2分，而这边迅速反击，漂亮！南南旺立马还你一个。来自林志荣，41-36，这一下当你身后城门洞开，我就毫不犹豫了。还剩下4分钟，两队进入白热化的阶段。于大生变向之后，通过掩护找到李伟浩，李伟浩突底线，这次墙上有点难，看看南南旺能否通过这一次再次迫近比分。谭红霄转移。在底线，哎，这球扫地的平抢，可惜了。Oh my god！ 那个为什么不投呢？没敢投呗。嘿嘿嘿嘿，他们现在压力很大，我们追上来了。这个时候加把劲儿，平时累的那个劲儿拿出去。加油！现在我没有时间更累。我们继续看看阿迪力这一次抹过来，让对方李云开再吃到一个犯规。彭闪闪队的团队犯规已经犯满，阿迪力将为球队继续追赶比分。第一发进，继续缩小比分差距，41-37。防一个，防一个。罚球今天拿了10多分了。两发全进，现在的比分差距就在一个运动战进球，只差3分。41-38，看看刘洪博这次组织，给到李云开，点了一下对手，再分享球。邹伟豪这下有点犹豫，10秒进攻时间，邹伟豪急停掉头，2分再中。不要忘了，邹伟豪是这场得分表现最好的球员。
比分差距再次到五分。神仙今天43-38，五分的领先。这边唐红霄要等到队友过半场。等一下，阿迪力，加油加油！看看对着于大生，两位都是有着国外留学经历的球员。裁判示意犯规，换人。李云开再次防守犯规，被王指导替换下场。阿迪力继续来执行罚球。稳定输出，在罚球线上的基本功，阿迪力非常出色，这球罚进，43-39。继续保持稳定的罚篮，现在又是三分差距，3分钟，43-40。洪博，看看刘洪博观察之后，给到右侧于大生。基地漂亮的挡切，但是出界。暂停。周琦有机会啊！来，过来一下，没关系。阿迪力打挡拆不加急，假的回来。但是到三分线打挡拆就加急了。上来挡拆，没有，给到这边来，再挡，就接着就是连续挡拆。这里过去之后，这里传到这里突破。打开局那个，阿迪力到这儿，上来掩护，如果夹击，快点传球，不用掩护。阿鹏到这儿接球，传过来，然后你走，运球或者传球过来掩护。二，来加油，来加油加油，日本队加油！来 ，one two three。继续掌声欢迎两队回到场上，进入决战时刻。咱们防下来就能打他们啊！防守千万别跳。在领先方23号邹伟豪已经拿到了个人得分21分，阿迪力当仁不让拿到20分。看看两队教练的布置，在接下来的2分半的时间内会让比赛产生什么样的变化。现在南南网的进攻，这一次看看南南网能不能把比分破进甚至追平，只落后着3分，给到阿迪力还是在场上最受关注的那个点。走那边，示意左侧，给到挡切的队友，再交底线，这一下兜上来之后，还有2秒进攻时间，要投了，可能战术没打出来，显得有那么一点犹豫。这边，刘洪博，绕过掩护，给到中间，看看1对1篮下的进攻，哦，漂亮，这球对于。25号申正飞来说防住阿迪力，自己来。阿迪力防住球队，追到42-43，我的天哪！关键时刻依然是阿迪力毫不犹豫的站出来，阿迪力凭借一己之力将分差缩至1分。半场，我防球，我别打了，小月，防夹了，上去，小子。比赛到这个时刻，两边回到同一起跑线，一分，看看周伟豪再罚。阿迪力，比赛时间最后90秒，下去。林志荣，这一次。没有实现反超，周伟豪拿下篮板给到刘洪博，看看红闪闪队在最后的时刻，他们需要稳定住局势，现在只有1分的领先。伟豪四号于大生突，周伟豪看看个人能力，周伟豪再中 ，Oh my god！ 这是个人表演的对阵，周伟豪和阿迪力。在关键时刻，周伟豪帮助球队拒绝逆转，这时候是关键能力的体现。周伟豪，这一球相当精彩。
刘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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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去，下去。45-42，这下全程于大生紧紧的看住阿迪力。上来，上来，加气，加气。消耗了14秒的时间，阿迪力直接拔。这有点草率了，中国。来，就应该拿了两分，对啊、不要抢三分，那么多时间。周伟豪拿到篮板，高高跳起。比赛最后的45秒，这球，看看南南旺能不能防下。这边球给的过长，没关系，在底线。45-42，比赛时间还剩下37秒。那于嘉诚来发，贴住，等一下寻找队友，传运出去。来，洪博，刘洪博带到外线，攻方要控制好时间，利用掩护之后，洪博左手，哎，这一下，阿迪力。最后来进行读秒进攻，打完，45-42，阿迪力这次出手。关键三分没有打中，而回到大鹏哥这边，周伟豪控制住球，阿迪力再抢断，看看分享球，回到唐红霄，唐红霄灌篮时间4秒，秦志荣，秦志荣没有投中，最后1秒时间，比赛结束。Let me step in.